先整理一下耳朵。哦，就 TR 吗？对啊，我那个年代的。我们来拍这个。这什么？这什么？这个呢，最近爆红。它叫什么名字？我想一下，它叫后置镜头自拍显示很长很长，记半天。这个东西就是要给你们用的，你们每次拍照拍这么丑，长这样啊，仰望注意啊，这怎么用？这个呢，其实操作非常的简单哦，开机很简单，然后我应该会啦，它就开机了。它就是会跟你讲，你要按这个镜像，你就跑出这个，就点它，哎，哇，哎，这个很屌哎，从头到尾的过程有没有3秒？其实已经20几秒了。配合一下，啊，这边可以滑吗？当然是不行，对啊价位你要它可以滑，然后呢，它可以磁吸用。哦，长按快门，你要么就是按音量键，或者是这个就是可以远端控制拍照，你就可以。哇，这样适合你，蛮适合女生的，是适合你们。对啊，要买了吧，要买了吧。各买一个，真的是最爱给你们。